你们说男人睡觉呢是穿内裤好呢，还是不穿内裤好呢？如果说你老公睡觉呢是喜欢穿内裤的，你就给他整几条这个内裤。现在厂家呢为了冲12月份的销量来大活动了，原本他这4条呢可都是卖到49的，现在不要你40，也不要你20，甚至连14块钱都不要了。你们自己点开链接去看一下，这个价格绝对会惊艳你，你可别嫌它便宜呀！你看一下它这个做工走线呢都非常精致，而且它这个面料呢一整个摸起来就特别的柔软亲肤。裤腰这里呢做的还是一个加宽松紧的设计，弹力非常大，穿起来不勒肚子也不会卷边儿。就前面这个地方哈，还给你做了一个3D 立体的裁剪，穿上之后不勒腿也不会卡裆。最关键的是它里面做的是一个双层的透气网孔，吸湿透气还不闷热。这4个颜色每个颜色都非常好看，它有5个尺码，最大呢能穿到180斤。你们赶紧点开下方链接去看一下，还有没有你们能穿的尺码？如果有的话，赶紧去拍一单哈，毕竟这个价格可不是天天都有的。